据媒体报道，早前评剧集《大帅哥》爱妞一角被激赞戏功强劲的杨秀慧，原来跟拍拖七年的富贵男友叶世阳今年初已于外地秘密结婚，并于上月正式在港申请注册。婚已结，剧照拍，承认密婚的他扬言不会放弃目前工作。拥43岁长腿的他，虽然追求者众，但坚持宁缺毋滥的专一态度，入行以来甚少绯闻，直到2012年其真命天子才曝光。